下跪，刚出锅。现在下跪属于退壳期，然后有瘦的，也有肥一点的。刚出锅的时候，这个肚子还是挺鼓的，然后凉了之后，它就会缩一些，就不会像现在这么鼓了。热胀冷缩，它里边凉了之后气儿就没了。小腿、大腿都可以吃。再来个肚子。